这个地方是个雨窝子呀，一大早上又下雨了，这可怎么办呢？雨小一点了，赶紧起床啊！趁着这时候，赶紧把装备收拾收拾，出发离开这里啊！这里是灵宝市的固县镇水库，今天就前往60公里外的灵宝水库。昨天晚上到这里扎营以后，就一直下雨，一直下雨。它也不下大，就是这么哩哩啦啦的。现在已经上午9点多了，早上就不吃东西了。昨天洗的衣服今天也废了，完全没有干。还好我有一条备用的裤子，这些包什么的也有点湿了啊。帐篷上也都是水，不管它是不是水了，全部就收拾起来吧。在这里等下去也不会有天晴了。看这天气，我把这些帐篷啊、防潮垫这一类的都放到外头了，放不进包里了，因为它们都比较湿，包里有睡袋，不能把睡袋搞湿了。今天就这样吧，然后走到后面有天气好的时候，还可以拿出来方便晒一晒。24公里外，官道口镇，到那里吃个午餐加早餐，出发。今天一天也都是在山里面翻，上坡下坡的。这道路两旁开满了小鲜花，也没有特意的去种。修完路以后就这么随手的一撒，任它们自由生长。国道343。跟这个省道好像一样的宽度啊，毕竟大山里面修路的话没那么好修啊。哎呀，前面好像能吃饭，我感觉啊，虽然它不是乡镇，正好很饿呢。吃饭这不用想了，买点东西吃吧。锅巴。微信收款7元。原来是我想多了，只有2个小商店。这一带的村子啊，一般就10户人家左右啊，人很少。所以也就没有饭店。简单吃了点儿，天空又飘起小雨点了。你们看这个建筑，以前还是一个基督教堂呢，它的后面延伸出去很长。大山里面的基督教堂。我在这个悬崖峭壁这儿发现一个好东西，朋友们，绝对的好东西啊！先给大家看一看这个环境啊，公路、山崖、一棵树啊，这是什么？桑葚，这吃点应该没毛病吧？哇，都成熟了。好甜好甜。这是来自大自然的馈赠啊，朋友们。早上正好吃了点锅巴，再补充点水果。吃了20多个，真甜呐！后面的太高了，都够不着了。这玩意儿这掉颜色的啊，吃多了颜色什么的都不好整掉。这一路我还真得注意点啊，也许前面还会有。
像这种路边悬崖的吃点应该没有毛病吧？应该不会有人找我吧？就这些悬崖峭壁啊，看似很危险，实则一点也不安全呐，朋友们，随时有落石的风险呐。三门峡界，唉，中午11点多还没到关道口镇，今天的目标估计完不成了，到这边休息一下吧。这面的路上啊，全是这种小花花，哎，不仅好看，闻着还香。这里有个小凉亭，但是去往这个凉亭的路上得千万注意，别踩到蛇了啊！哎，到了这里再观察一下这个凉亭啊。这个小桌子是固定在这个地下了，还用钉子给钉住了。夏天就到这里喝个茶，聊聊天儿，好地方。哎，这个凉亭有点小，把车屁股放进了吧。车屁股都是一些帐篷、睡袋这一类的，前面淋雨就淋上吧。我在那边一个凉亭休息了，你们过去没看到？甚至走了7公里啊？走了7公里，想着你可能那啥，我们下了高速。对，你们没看到我。你好，你好。那边有个凉亭，我在那儿。那你怎么办？你还没吃饭吧？我吃了。你怎么吃的？我一般吃点这个零食。我给你拿的也有。不用。不行，我们那千里迢迢，让我学学。啊。来，不用千里迢迢，你们是在洛南那边？哎，给你带的饮料，给你带的。不用带东西，我不好意思。哎呀，那有啥不好意思？我们就专门来看啊，谢谢，不客气。你们刚从这边过去吧？我们从下面来找了你一趟了，想着你旁边有个凉亭，我在那儿了，你没看着我。所以就没看。鹌鹑蛋，反正你那啥，我也知道你重装很不容易啊。所以我们下来一看，你想着你又往上面走，又往卢市那边跑了，然后我想不对，正好那空下雨了。那你怎么办？今天怎么扎营？我过了那个关道口，再往灵宝方向走。我猜着就对，我们往灵宝方向还找了你一下，我想着下坡你还更快。你可能看我视频，你很少说话什么的，你知道吧？对，我这名字我不是很熟悉，我一般我就也不太都一点赞，我们看完都走了，就是点个赞，看完都走了。你往西安走，它都有山路，实际上也就是走那边，它也是山路，也是山。那就不耽误你了。行，那我就走了，姐。走吧。啊，那你再走了哥啊，保持联系啊。行，感谢啊。感谢什么呀？有啥感谢？没事。那我就走了。你慢点。好，慢点。好，拜拜。路上能吃点好的就吃点好嘞，拜拜。拜拜。好，这个姐姐看我好几年了，然后知道我在这边，今天就开车特意过来看看我，又送了咱一些好吃的，惭愧。我又炫了一顿桑葚，看看这手吃的。这大树就在路边，太大了。不过这种树就是唯一的不好处就是什么？它太高了，而且它没人打理，都果实太小。你看地下，满地下都是。这个坡度很大的啊，推着都费劲。你看这小车都跑不起来。远处是不是有点天晴了？要是今天能晴天，还得把睡袋什么好好晒一晒啊。快到小镇了，来了一段下坡，凉快吧。这个小镇自古以来就属于一个关隘峡口啊，交通要道。现在的高速国道在这大山之中呢，都从这里经过。我估计就是
之所以叫官道口，就是因为很多路口从这里过吧。官道口小镇，现在点了一碗油泼面，山西油泼面，先进去吃一点。下午2点钟了，一天没吃饭了，爬不动了。这里距离灵宝市还有37公里，我估计今天是骑不到那里了。我要飞得更高，飞不起来了，落地了。再往灵宝去的一段国道上，现在在修路啊，就是这种，它挖一个坑，最后给它填上水泥，可能哪里不好修哪里吧。这一路上挖的地方还挺多的，那些白色的就是已经补好的了。高山峡谷，这面落石还是挺多的，地势比较险。在秦岭这边修高速都很难呐，你看它的高度都是在峡谷的半山腰地带，几乎全是这种高架桥，要么就是隧道。国道的话还挨着点底部啊，还好一点，它几乎没有挨着山体的地方。你看这些地方都是悬空的。像这种高速，它的收费啊，也要比平原地区的高速要贵一点，因为它的造价成本高啊。在这上面跑高速，景色应该不错啊，站得高看得远呢。这里面真那么黑呀！这个隧道里没有灯啊，太黑了，吓人呐！还好它不长啊，300多米。我进这个隧道的时候，隧道里有2个车啊，挺亮的，我寻思里面有灯呢。等那些车一过去，哇，太吓人了！在官道口下来，几乎一路下坡啊。现在我的位置距离灵宝市还有11公里，不过我已经不打算走了，就在这条铁路这里啊，在这里扎营。主要是我想把装备拿出来都晒晒啊，太湿的了。你们看这造的，老脏的啊。这条铁路呢是浩吉铁路。从内蒙古的鄂尔多斯一直开到江西的吉安，几乎从最北边吧跑到了最南边。它是一条重载铁路啊，不会过这个就是搭客的高铁这一类的，所以说呢车很少。今天晚上就吃这个啊，那个看我那个粉丝姐她给我的，对，这是2个。倭瓜还是南瓜还是南瓜，我也不太清楚啊。反正就给它搁点米饭煮一煮吧。现在去打点水，旁边那块就有人家，到那块应该打水就可以。好多蜜蜂，过去全是蜂子，给我的感觉像蜜蜂要搬家。你看那车都已经收拾了。既然搬家，它得等到晚上，蜜蜂全回来呀。不然别走了，蜂箱走了，蜜蜂有的在这儿还没走了呢，是不是？有点怕生。这不大呀哈，刚几个月？几个月，也好几个月了啊。哎，这个小狗长得怪可爱的，就是胆儿的小，下兜齿有点。
一年要搬10次左右。他们要追着这个花期，哪一块的花开了，他们就往哪面跑。因为一个地方固定的，比如说开1个月啊，就不开，花就没了，所以说他就要搬，也挺辛苦的呀，不停的搬家。养那个小狗挺可爱的，既然收了东西，就给它吃掉了吧。实际我不怎么吃这个东西，有个10年8年没吃了吧。怎么吃我都不知道，所以只能煮个粥了。给它皮有点硬，皮给它打一打。还剩了3个蘑菇，就那天炖鸡腿剩的。啊，本来我想放里了，但是坏了，发红了，不然给它放里面挺好啊。算了，放上开煮，熬它7〜49分钟。蜜蜂搬家了，去往下一个家园了。下一个家园花更多，蜜更多。把这2个带鱼罐头，打开。倒这个碗里面吧。南瓜粥应该也快好了吧？糊底了呢？怎么？我看，南瓜也熟了，一夹就碎了。好香啊，闻起来。没有桌子，只能在地下吃啊。哎呀，没有办法。你说出门在外骑个自行车，再带个桌子吧，总感觉没太大必要。不带吧，有时候吃饭真是不太雅观啊。那地下也都是灰。不管了，先填饱肚子再说。这2天我在想，到了西安必须得买点东西了，不然后面会更加难。在内地怎么样都能对付，到了高海拔地区的时候，如果没有装备的支撑的话，其实很难骑下去。像一些衣服啊这一类的，我现在还没有冲锋衣，到时候我看看，买个2手的冲锋衣。这是第一点，是最重要，冲锋衣是最重要的。再一个还要搞这个支架啊，手机支架坏好几天了，每次拍视频都比较麻烦，因为它立不住，总是会倒。如果哪一天真的一倒了，把摄像头摔坏了，那就得不偿失了。一到买东西的时候，我就比较头疼啊。再一个，我本身有点选择困难症。那边天空有点放亮了。今天这个地方还不错啊，露营挺舒服，温度呢也正合适，是19度。现在我的装备这一类的啊，是0度到零上20度之间，睡觉是比较舒服的了啊。如果要是零下10度，可能会稍微有一点点冷；要是零下20度呢，可能会有点遭罪啊，比较难挺住。大体就这么个情况。不过这几天呢，气温还可以，每天都是白天最高是20多度，晚上是15多度。今天晚上这个露营地我也比较喜欢，这个是昨天洗的，都没有干啊，我给它拿出来挂在这里。早点休息了，朋友们，明天见，感谢大家，拜拜。